2026年7月3日，我们出发期待已久的北疆之旅。从机上俯瞰天山的雪霁落日，美哉美哉！乌鲁木齐夜色也正迎接着我们，连马儿都会礼貌地欢迎我们，好可爱哦！这里有很多稀有的汗血宝马，还有1吨重的马哟。放慢脚步，听一听耳边的风。可可托海的牧羊人唱红了可可托海。牧羊人是否找到了新的归属？半生光阴，轻的就像一场梦，不争不求，也不问人海匆匆，只想贪恋此刻眼底的晴空。推开门窗，映一抹夕阳的红，就让喧嚣都留在言语之中。阿勒泰房间窗外无意间看到这个人面时，阿河公路2025年6月30通车，随处可见远方的羊圈及毡房，风吹草地见牛羊的写照，好不惬意哦。人生啊，又何处不芳华？任凭光阴流转，年轮由天笔画，还在时光中轻轻发芽。就让岁月开成一朵花，等一场春风温柔抵达，带着知足上路，带着晚霞回家，还在时光中轻轻发芽。推开门窗，映一抹夕阳的红，就让喧嚣都留在言语之中，几分淡泊换来一路的从容。等羊群过马路，最后2只还看着我们的车子呢。沿途的草甸、森林，鲜艳的野花，美不胜收。蓝天白云，青山草原，好似仙境。几处小木屋更添了一番风情。任凭光阴流转，年轮由天笔画，还在时光中轻轻发芽。就让岁月开成登上云霄峰，一眼望四国：塔吉克斯坦、俄罗斯、蒙古国、中国。抵达，带着知足上路，带着晚霞回家，还在时光中轻轻发芽，还在
上和木村的观景台远望这些传统木造的房子，有如身处童话世界般的浪漫。我怕难过爬上双眼，我怕眼泪不停释怀，我怕开口就会情绪泛滥，我怕抬头就会见你走远，我怕悲伤被你看见，我怕留恋更加难堪，我怕见面就像重新拥有一个有水怪传说的克纳斯湖，可以看到水怪的观鱼台，沿着步道总共1068个台阶，风景优美，不知不觉就爬上了观鱼台，居高欣赏千变万化的湖光水色。昨天的风雨，请你把我今天席卷。我迎风流泪，我假装被风点烟。我捂住你留的最后一丝温暖。我心有不甘，我日夜寝食难安。今天的太阳，你能否把过往晒干？我怕悲伤被你看见，我怕留恋更加难堪，我怕见面就像重新拥有，我怕寂寞就会想你千万遍。我迎风流泪，仰丹地貌最美五彩滩，我在你给的忧伤里反复辗转。我不信结局，我不敢往事翻篇。昨天的风雨，请你把我今天席卷。我迎风流泪，我假装被风点烟。我捂住你留的最后一丝温暖。旅游城市布尔津，我日夜寝食难安。世界魔鬼城，你能否把过往晒干？卧虎藏龙拍摄地，你能否把过往晒干？大西洋的最后一滴眼泪，赛里木湖，听起来就觉得浪漫破表。许多新人选择在此拍摄婚纱照片。这里的湖水透露了一种赛里木湖蓝，清澈见底，好似心无杂念。湖水辽阔，仿佛在告诉我们要抛下烦忧，尽情享受这里的一片纯净。湖的另一面也有着不同的风貌，这里有绿色草原，小花也开得极其艳丽。果子沟大桥全长28公里，依邻天山花海。
2万亩的薰衣草花海，好不浪漫。在这里，您想拍出什么样的画面呢？蓝天白云衬托着天山，薰衣草铺满了大地。朝书天马玉河，没见过大批的骏马在水里奔驰，壮观震撼，不停的拍照，还好不用底片。梦想中的画面呈现在眼前。八卦城离街很好逛，里面很多特色民宿，充满了文青风。杏桃又大又甜。科拉郡草原很仔细地游玩了一整天，做遍了景区内的所有接驳工具，不走回头路。奔跑吧，土拨鼠！红尘呀滚滚，痴痴呀情深，聚散终有时。留一半清醒，留一半醉，至少梦里有你追随。我拿青春赌明天，你用真情换此生。岁月不知人间多少的忧伤，何不潇洒走一回。白云及马匹的倒影像极了一幅美丽的画卷。巴音布鲁克，天鹅的故乡。天鹅正跳着迎宾的舞蹈，显得格外的活泼可爱，迎面朝向我飞奔。巴音布鲁克9曲18弯，天气大好，隐约的看见粉紫色小草，更添增了9曲18弯迷人的姿色。亲眼见证这一刻，良善之人必得福星。天地悠悠，过客匆匆，潮起又潮落。唐布拉百里画廊，色彩缤纷的小花小草。雪山、森林、河流、草原，正是唐布拉百里画廊美丽的写照。今日换乘小车，独库公路北段一日体验。独库公路车辆真的很多，一部接着一部。沿途牛羊马匹，美景尽收眼底。7月积雪尚未退去。独库公路的起点独山指，万年的雨水及河道冲击，形成美丽壮观的峡谷风貌。我的北疆之旅进入了尾声，还得赶路，晚上去乌鲁木齐大巴扎逛逛。非常令人满意的北疆之旅，好开心哦！童话般的雪山、草甸、森林、湖泊、河流尽收眼底。旅行带着好心情，这样我们就会有好天气和好运气。
行程中不要忘了搞笑，让我们再多几回的开怀大笑吧。谢谢收看。